本的动作。然后我们现在先做一个动作，是把底部的头撕掉哦。因为我这一边是卷在里面的，放拿一支刷子过来，吊在那边，刷子，好刷。哦，你要先做这个动作哈。然后用熬水洗的。好，翻过来。然后水先撕掉哈。你那边做几面啊？我们要卷起来。你不有几根？不能定在上面都一样，都定在上面一样。可以。真的。你这样可以的。还是放那个，要洗，放这里。好，这样子哦，因为这边是面哦，所以我们要再翻一次。尽量让它表皮3支哦。这样不会裂开吗？在卷的时候，为什么会裂？就软软的、啊，软软的，干的比较会。越会容易裂。吃进去很快就吃进去。然后我们在抹的时候哈，这边抹薄一点，因为那边是要卷起来的部分哈，是最底的部分。如果你抹太厚的话，你的多余的那个都会跑出去哈。那个切3条。要前面要稍微，这边越往后面越薄哈。然后往这边，1/3这个部分来讲，尽量让它多一点。这是最后面还是这边是最后面？那边是最后面，因为我一定从这边卷过去，不会从那边卷下来。好，铺到中间这里就可以了。好。然后前面这里也不要铺到，在一起。卷的时候哈，尽量一气呵成。一样哦，前面稍微压一下，因为让它固定哈。前面这边一定要压哈，如果你不压的话，它会跑掉，然后这边形成一个空洞。你会看到多余的就会挤了，没有？因为这刚刚比较软哈，所以在卷的时候。
现一下，它太软就比较容易烤线。所以你刚刚没有卷起来，上面还没再补就行。我要先冰一下哈，因为等一下这个时候。